吉拉开强袭自由穿越了，能杀穿其他高达宇宙吗？高达 Z 的作为许多人口中的超级系动画，吉拉作为许多人口中的机神（括弧贬义的那种啊，回括弧），强袭自由作为许多人口中的最帅最强，这三个因素三位一体组合起来啊，似乎就成为了一个超级强大的存在。那么如此强大的组合，穿越到其他的高达宇宙，真的能大杀四方吗？虽然有点关公战秦琼的感觉，但至少我们还是可以通过比较各个宇宙的设定来口嗨一下的。事先声明啊，本期视频纯属娱乐，大家不要较真儿。首先是 UC 系，这个呀得看年份，如果是0079，那么吉拉加强字的组合无疑是可以杀穿的。其实强字穿越到0079，有点类似于强字穿越到 CE71年，或者说是牛高达穿越到0079，毕竟 C 的底子呀就是超 UC 的，科技碾压这个很好理解。而像 Z 高达和 ZZ 高达时期，单看机体科技水平上，强字还是有明显的优势。卡缪和朱总想赢的话，就要看宇宙女鬼和 NT 控制对吉拉生不生效了。但如果 NT 也能够对脑波接收装置也生效的话，那结局还真不好说。而要是往后走几年，那可就不一定了。尤其是到了逆压，也就是0093，强袭自由呢也渐渐失去了性能优势。由于就目前手头找到的官方设定集中都没有标注强袭自由的具体发动机功率以及推进出力，因此呀很难判断在机体性能上面牛高达和强袭自由差距有多大。不过强袭自由还有光辉传递者系统以及成熟的光束盾技术，单就科技树这方面啊，强字好像是会有不少的优势。可是战斗方式上面，骡子的各种坑蒙拐骗的招式，吉拉在 C 的宇宙啊那可是几乎没见过的。毕竟 C 的那边驾驶员基本都是正面硬碰硬，再加上 NT 这玩意儿啊有各种的特殊能力，比如说预知危险呀、感应攻击啊什么的，也是能弥补机体上的一些劣势。而吉拉的爆种也只不过是加快反应能力而已，这一加一减，搞不好啊吉拉还真得被阿姆罗给收拾了。毕竟想想当初稍微玩点阴的，吉拉都翻车了。至于独角兽强袭自由啊，基本是没法看了，看我大文豪直接把你撕成碎片。之后的柯西 F91和 V 也用上了米飞甚至是米推了，在机体性能上面就基本不会吃亏。再加上艾力场这玩意儿显然是要比 C 的幻象粒子要强很多，吉拉加强字跟人家 S 1对1估计也捞不到什么便宜，更别提想杀穿了。所以简单来说 UC 纪元是可以前期靠玄学，后期靠科学来阻止强字的大杀四方的。G5都转过。高达 W 一般的机体呢，其实与强字的科技代差还是很明显的，可以说是除了重量很轻以外毫无优势。能够一战呢，还得是零式系统，能够预知未来，结合手里边毁天灭地的光束步枪，强字也是未必有胜算的。高达 X 月光炮这玩意儿啊，确实强，但还是偏战略性武器多一些。强字也比较擅长亲兵线 ，Beat 也很难有所发挥。建议啊，还是找未删减的剧本，看看有没有别的出路吧。以现在的表现够呛。岛 A， 我管你是吉拉还是亚拉，只要月光碟擦个边儿，就尘归尘，土归土了。高达00遇事不决，量子力学，基本上吉拉还手的能力都没有。AGE 这片子讲啥来着？但这宛如超级系的拳法，就不像强字能接得下来的样子。这片子叫啥来着？他出过 MG 的模型吗？铁血，看我刚妈把你戳成碎片！什么？吉拉是一流驾驶员，还有 PS 装甲，而强字呢也有实弹武器，那可能是真挡不住了。水星的魔女颇有些大文豪遗风，不过大河内这个相对温柔一些，估计能让吉拉在与傅雷的重聚中把强字化作宇宙尘埃了，真正做到取卵不杀鸡。所以我个人的结论是，所谓的超级系加极神加最强最帅的组合，在除了 UC 最早期以及未完善的高达 X 和属性相克的铁血以外，是无法在其他宇宙傲视群雄的。不知与你的想法是否一致呢？好了，今天视频这么多，喜欢小伙伴可以点赞支持，我们下期再见。觉醒了的刹那配0022穿越了，能杀穿各大高达宇宙吗？每当谈到高达作品中的科技树，高达00系列啊总是要被拿出来说一说的。毕竟有着被称为神棍粒子的真因粒子，加上表现力夸张的纯粹种刹那，以及0022那惊掉下巴的量子化，三者相加，甚至于出现了1+1+1大于3的效果。在上一期视频中呢，我们拿吉拉加强字的组合进行穿越，发现啊 C 的那所谓的超级系放到其他高达宇宙啊不过尔尔。今天呢，就让我们来看看大家最为期待的刹那加0022的组合会表现如何吧。事先声明啊，本期视频纯属娱乐，大家不要当真啊。首先是 UC 宇宙 ，UC 的科技树基本还是延续着当今世界观的物理学，比起量子化来说呢，还是略显稚嫩，能够拿得出手的也只有同样神棍的米氏粒子了。来，我和你战他300回合，我能当光束武器用，俺也一样；我能生成立场屏障，俺也一样；我能阻碍基础通信，俺也一样；我能让人与人之间互相沟通，俺也一样；我能让机体飞起来，俺也一样。我可是通过改变物体质量来实现飞行的哦。我还能让机体隐身哦。
我还能治愈疑难杂症哦，我还能让机体量子跃迁哟。哦，对了，其实我本身还是一种永久能源哦。你妈逼的！当然了，实战中啊，最有优势的还是量子化这个功能。这个呢，我们就要讲讲00里的量子化是什么了。设定集里边有一种说法是让机体离开当前的时间点，然后从另一个时间点出现，有点类似于自己暂停了时间，而在对方眼里呢，相当于是你快进了时间。另一种说法是让机体原地消失，在别的地方再构筑。虽然说在量子力学中，时间与空间是密不可分的，但是刚才的这两种实现方法还是有所区别的。一个相当于瞬移，另一个则是解体重构。反正无论是哪个吧，这个能力在战场上都是降维打击的。UC 的米氏粒子就很难与之抗衡了，那么科学不行，就只能靠神学了。这一方面啊，显然就是 UC 宇宙更擅长了。先来看看 New Type 这几个特性：一、超强的空间感知能力，这个呀纯种刹那也有过。2、较强的认知能力，能一眼看穿事物的本质，那也是顶多了解量子化的原理，在战场上面可能是帮助不大。过。3、心灵感应，主要是新人类之间的沟通，那倒是可以和刹那唠唠嗑，两边说不定啊就不打了，但这就分不出结果了。过。4、脑电波较强，对不起，纯粹种可能更强。过。5、死后灵魂依然存在。这个好像有戏，也就是俗称的宇宙女鬼，直接夺了傻子娜的鸟舍，然后呢趁机把她击坠，前提是动作要快，不然有可能刹那就跟宇宙女鬼互相理解了，到时候女鬼帮谁还不一定呢。总之啊 UC 纪元想跟00比科技基本上是没戏，只能看能不能用魔法打败魔法了。我的大文豪会把你撕成碎片。G5都转超级系的内斗是吧？这个我真不好说啊，看看大家是怎么想的了。W 我觉得算得上是少有的能跟量子化正面叫板的了。虽然啊整体科技树非常的古朴，但是啊零式系统可以预知未来，这个就有点血客了。你量子化是吧？你瞬移是吧？零式系统直接猜出你下一步要去哪儿了，只要西罗反应得过来，配合光束步枪的高出力，这是真的有戏。这一次我站背心男啊。X 量子化后秒了，岛 A 量子化后秒了，C 的量子化后秒了， AGE 量子化后秒了，铁血量子化后秒了，叫啥来着？量子化后秒了，水星的魔女量子化后秒了。那么我个人的结论就是 UC 系的话是比拼魔法，未知胜负；武斗传的话是比谁喊的声音大，未知胜负。W 是系统血客，可以胜出。其他宇宙啊基本都没戏，不知与各位的想法是否一致呢？好了，今天视频这么多，希望大家多多点赞支持，我们下次再见。如果弗雷活下来了，吉拉会怎么做？能问出这个问题的人啊，肯定是恋爱狗血剧没少看哈。当然了，这个也不能全怪观众，因为剧中的吉拉就算是后期啊，也确实是为弗雷上头过，这就不得不让人怀疑，在吉拉的内心深处，是不是还是对弗雷有点念念不忘？当然了，更多人只是想看拉克斯会和弗雷如何相处，你们那点小心思我还不知道。但既然有人问了，那么我作为一个研究高达 C 的专家，今天啊就来给大家讲一下这个事儿。首先要确定一个大前提，而且是非常重要的，你们知道是什么吗？就是在证据中啊，吉拉是在弗雷被客队点爆以后，宛如爆豆一般逆风反杀的客队的。而如果弗雷活下来了，我们就必须要假设吉拉在此情况下依然能打败客队，不然世界就直接玩完了，还怎么愉快的看狗血剧啊？是不是？然后啊，我们再来分析吉拉和弗雷之间的感情变化。由于动画几乎没有关于内心活动的描写，因此我找到了官方小说作为佐证。咱们直接从吉拉一行人离开沙漠以后说起。此时的弗雷晕船，想让吉拉来照顾自己。从吉拉的内心描写中啊，可以看到吉拉此时是已经知道自己是被弗雷利用而已，并不是出于喜欢。但是吉拉呢，却也还抱有一丝幻想，想着自己现在还被需要着，说不定啊能日久生情呢。来到奥布以后，从这段对话中呢，我们可以看到，虽然早期的弗雷啊是怪罪吉拉没有保护好他爸，但现在呢似乎也不再会纠结这件事儿了，反而是由于没有了家人，会越来越依赖吉拉。之后精彩的来了啊，就是当赛他们去见家人时，吉拉和弗雷在房间里边对话，这里的内心描写很多，概括下来呢，就是吉拉其实只是不想去见自己的养父母，再加上自己最近一直在进行高达有关的测试工作，让他怀疑自己是不是真的只能当一个兵器来用，因此呀把自己关房间里边。而弗雷呢则是正生气，伙伴们都去见家人，却没人关心自己。结果一开门发现吉拉居然在房间，错以为是吉拉在可怜他，故意留下来陪他。自尊心被击穿的弗雷就开始向吉拉恶语相向，结果说着说着，却发现自己对这个一直以来当工具人看的男人，居然有了一种说不明道不清的情感。这个情感呢，自己又不愿意点破，说白了啊，
就是此时的弗雷对吉拉已经是有了真真切切的感情了。之后还有个证据中未出现的小插曲，就是吉拉曾经被异端三姐妹问过有没有女朋友，这让吉拉回想起刚才与弗雷的争吵。有意思的是，在弗雷那边看来，他虽然不情愿，但确实是对吉拉有了感情。可从吉拉的视角来看，刚才的争吵基本宣布了两人感情的破灭，也就是说此时此刻的吉拉已经算是彻底抛弃与弗雷的感情了。更有意思的是，当弗雷看到托尔和米列利亚他们你侬我侬的时候，自己还会安慰自己，只要吉拉不是调整者，还是一个很不错的伴侣的。只不过弗雷终究还是弗雷，他眼中吉拉的优点完全是为了满足他那大小姐的虚荣心，而自己对吉拉那一点真实的感情呢，以及自己对吉拉所做出那些过分的事儿，他却始终不愿意承认，并坚信错的不是自己。最重头戏的来了啊！这一段可以说是把弗雷对吉拉的最终情感描写的非常的直白了。等吉拉回来，就跟他坦白一切，并且好好的过下去。这一段呢，大家可以暂停自己看一下啊。当然不出意外的就出意外了，吉拉直接升天去 plant 了，留下刚才还在做白日梦，现在却一脸懵逼的弗雷。吉拉失踪后呢，弗雷和赛的这段对话，我当初看证据的时候啊，也是误解了，以为是弗雷看见吉拉这个靠山不见了，想要找赛当备胎，结果看了小说才发现，其实并不是，这里反而是赛误会弗雷了。弗雷呢拼命的摇头说不是，确实呢也是他真实的想法，他并不是想找赛当备胎，而是想跟赛把事情说清楚而已。这一段的描写挺长的，篇幅有限，大家可以去看看原文啊。最后就是弗雷被克鲁泽点爆这里了，可以看到啊，就像之前说的，弗雷此时呢已经是能直面对吉拉的感情了，并且啊真切的希望能够与吉拉重归于好，这份思念甚至强大到他可以成为宇宙女鬼。而吉拉这一侧的描写就比较含糊了，只能确定他是有着强烈的想要保护弗雷的心，以及对弗雷的死而无限内疚，但没有说他此时对弗雷的感情究竟是如何。毕竟那次争吵以后啊，虽然吉拉心已经凉了，但是从后来多次因想要保护弗雷而失神的表现来看，抛开单纯的想要守护这一层，相信里面啊必然还是有感情的。那就要再看看第一季最后吉拉和拉克斯是个什么状态了。上战场之前，拉克斯把自己的戒指送给吉拉，可以说啊拉克斯已经是以身相许了。再看看吉拉这边的反应是好美，就一句好美，然后呢，然后就没了。我去你个渣男，到最后就给我来一句好美，你的觉喜欢吗？你那是馋他的身子，你下贱！哎，反正无论是官方小说还是动画证据，在最后吉拉感情描写这一边啊，可以说是含含糊糊，甚至是很渣男。这也不能怪观众们会怀疑，如果弗雷活下来了，还诚心诚意的对待吉拉，吉拉会不会真的回怀旧服呢？只不过相信细心的小伙伴也想到了，你光考虑弗雷活下来以后和吉拉之间的事儿是没用的，因为拉克斯在一边不是摆设，人家戒指也送了，脸也让人亲了，能把到手的肌肉拱手让人吗？而弗雷这个连客队都能把他 PUA 到找不到北的小姑娘，面对拉克斯基本可以说是毫无赢面。吉拉呢又是一个渣男，未必会因为弗雷的真诚而死心塌地的只认弗雷了。不出意外的话，最后的结局啊还是吉拉跟拉克斯开心服，不知道大家是不是这么想的呢？好了，今天视频就这么多，视频制作不易，希望大家多多点赞支持，我们下次再见。